离开家乡远赴乌克兰，第一名美国公民在乌克兰战场上阵亡了。他是来自田纳西州22岁的美国前陆战队员坎瑟。 His mother tells us his body has not been found. Kansel leaves behind a wife and a 7-month-old baby. 坎瑟的母亲说，她是为了自己信仰的价值而赴乌克兰作战。 乌克兰官方统计，和坎瑟一样的志愿军来自52国，大约有2万人。经过美国军事承包商的整合，3月投入乌克兰战场。随着俄罗斯猛攻乌东、乌南，当地的外籍志愿军和乌克兰部队承受的压力也达到极致。Unfortunately, situation is very awful. 乌克兰试图撤离马利波亚苏钢铁厂，受困的平民不幸任务失败。受困的平民当中，数以百计是儿童，其中最小的才4个月大。俄军轰炸炸垮了亚苏钢铁厂部分厂区，也炸毁了厂区附设的医院，粗估有600人受伤。The situation is critical. It's beyond a humanitarian catastrophe. 由于战况起起伏伏，乌俄各有斩获，因此互不示弱，加强火力猛攻。已经结束访问并离开基辅的联合国秘书长古特瑞斯表示，联合国绝不放弃，会加倍努力抢救乌克兰生灵。华视新闻综合报道。Hello， 我是叶明，想要看到更多更及时的新闻内容，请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按赞开启小铃铛。